右脚向前进一步，随即左脚跟进，两手翻转铁把向前下方盖压，把锥斜朝后，把头斜向下，做青龙滚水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扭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扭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向前进一步，随即左脚跟进，两手翻转铁把向前下方盖压，把锥斜朝后，把头斜向下，做青龙滚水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拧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扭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锥尾从左后方向身体前上方上翘，锥尾朝上，把头斜朝下，目视锥尾。右脚外摆，左脚向前进一步，把尾从左后方向身体前上方上翘，把尾朝上，把头斜朝下，目视锥尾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把，用把头从右下方向左前上方翻打，使铁把置于身体左侧，把锥斜向下，把头斜朝上，目视铁把头方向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握把，用把头从右下方向左前上方翻打，使铁把置于身体左侧，把锥斜向下，把头斜朝上，目视铁把头方向。右脚跟外旋，左脚向后退一步，两手翻转铁把，同时右脚微后收，用把头向前下方盖压，把锥斜向左后方，两眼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外摆，两手握把置腹前，铁把贴于腹部，然后用力向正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外摆，两手握把置腹前，铁把贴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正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
右脚向前进一步，随即左脚跟进，两手翻转铁把向前下方盖压，把锥斜朝后，把头斜向下，做青龙滚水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拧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微外摆，左脚向前微移，身体向右扭转，铁把置于腹前，然后用力向前方刺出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上势向左扭转180度，然后两手持把向左前方顿锥，铁把平托胸前，把锥朝左前方，两眼目视左前方。身体微向右扭转，重心移在左腿长左弓步，两手握把向右下方插击，把头斜向下，把锥斜朝上，做倒插金钗。左脚向左横跨一步，随即右脚向左大门进一步，两手握把，用把头从右下方向左前上方扇把，左手握把的部分贴于左腰际，把锥斜向下，把头斜朝上，目视斜上方。右脚向右小门进一步，左脚随即跟进，铁把从左上方向下，然后向右上方，沿弧向上铲出，两眼目视把头方向。左脚尖外摆，随即右脚归中门，同时两手翻转铁把，然后从右上方向左下方盖压，把头斜朝下，目视斜前方。右脚微外摆，左脚尖里扣，两手握把，同时
身体向右扭转，从左下方向右前上方托出，把锥斜向下，把头斜向上，目视铁把头。步行不变，两手翻转铁把90度，使把钩与地面相垂，左手握把布仍贴于左腰际，把锥斜向下，把头斜向上，目视铁把头。两手握把，使把头向右稍外摆，随后右脚尖也稍外摆，然后提左脚向前踏一步，身体右转90度，身体微下蹲，两手持把，用把锥向前方按压，把锥朝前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两手持把，从右下方向左前方翻打，把锥部贴于左腰际，把锥斜向下，做卷地风起，两眼目视前方。左脚向后退一步，右脚稍后收，身体左转90度，身体微蹲，双手翻转铁把，沿弧向前下方盖压，把头斜向下，目视斜前方。两脚向前微叠进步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面向正门，双手持把向前方刺出，把头朝前，把锥朝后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尖外摆，随即左脚向前进一步，同时身体微向右转，随后用把锥从左后方向前扫击，把锥朝前，把头部贴于右腰际，做左扫雪，目视前方。步行不变，用把头从右后方向左前方打击，把锥部分贴于左腰际，整个把锥置于身体左侧，目视前方。
左脚向后退一步，右脚稍后收，身体左转90度，身体微蹲，双手翻转铁把，沿弧向前下方盖压，把头斜向下，目视斜前方。两脚向前微叠进步，身体向右转90度，面向正门，双手持把向前方刺出，把头朝前，把锥朝后，做将军出现，目视前方。两手回拉铁把至胸前，然后提右脚长左独立步，同时把头从右腿外侧向下刺出，把头至右脚下方，目视前方。右脚落地，左脚提起，同时两手向上回拉铁把，左脚落地，右脚提起，同时把头从右腿外侧向下刺出，连续两下，目视前方。右脚落地，然后两脚向前跳一步，重心在右腿长右弓步，然后把头从下向上托起，目视把头。步行不变，两手翻转铁把90度，把头斜垂地面，把头斜朝上，然后向后回拉，把锥部分仍贴于左腰际，两眼目视把头。步行不变，铁把微后拉，然后再向前方刺出两下，做将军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左脚后退，右脚回拉，右脚尖虚点地面，长右膝步，铁把回拉至身体前侧，把头斜向右下方，把锥斜向上，呈流水收把姿势，目视前方。右脚向左脚并拢，两腿撑直，右手握把置于身体右侧，把锥着地，把头朝上，左手贴于左大腿外侧，两眼目视前方。
Thank you.